面把他们的这首单曲刚就是刚表演唱出来这样子。好，好，好，开始看。他开始先是意大利文，对，意大利的，听着音乐就知道。是同桌，知道。这才是真正音乐啊，对吧？嗯，就是很舒服。这些人怎么存在哈？他们也是有很厉害的地方。你的流行音乐，音乐。对了，你这音乐学院出来的，这么辛苦，对不对？嗯。对对。他们四个都是学美声的。对啊对啊。我这是经过一般的训练，那些流行歌手，其实。只是因为某点课他们怎么训练呢、啊、真的
有汗颜嘛。质疑啦。都是不错，还好。对，用大力唱的歌比较。还是希望中文，中文它比较强，比较硬。对。所以你就觉得说，那你觉得他们四个人？可不是，是因为我这方面。你讲你的感觉而已嘛。对啊，对啊，特色啊，就这样。后面讲什么？又不是这方面的，人家也不方便。没有讲你讲的。对对，特色就这样，人家讲好不好？这个特色。这本来就是意大利文嘛，懂吗？没有，他编曲是外国人写的啦。对。多就是还是一样，也外国人意大利那种感觉比较好。中文的话就比较硬。